姓陈的，过来。怎么了，兄弟？昨天在这儿拿了全新的表，是不是？啊，拿回去看，全是划痕，8成新都没有。不可能！我都说了，全新未使用就是全新未使哎，用。你别着急，假一赔4是不是？咱们店？那肯定的。来，你自己看看。什么嘛？这表、这票据、什么证据，全都是你店里的。对啊，万国、佛头福六啊，红60啊。欺骗消费者，你玩的一溜一溜的。这个我记得我给你的时候有个底膜的呀，原膜底膜。底膜说底膜为来气，你的底膜就是遮这个划痕的吧？是不是？划痕全在这儿。是有划痕，那底膜撕掉了是吧？对啊，我要戴我肯定撕了呀。卖我这么贵的表，结果全是这种什么二手这谁那么痕迹啊？不，兄弟啊，这个表不是我昨天给你那一只啊。你看啊，这个票据上写的万国是吧？5475597，这是我的身份证编码。但您给我的这一只，你看一下，56211183，这是一只啊。你看看，你这自己打的吧？你想打什么万国、什么韩国、美国，这全都可以啊！你这数据不是你自己想打什么打什么吗？我说兄弟啊，你别给我扯这么多，我就一个要求，你把这个表给我退了，钱我拿走，好吧？但你昨天买的是全新的，后盖带原膜的。所以我说你是欺骗消费者嘛，你是全新的，你按理来说假一赔4啊。兄弟是这样的啊，就是第一，这只表不是我昨天给你的那一只，这个票据是我对的身份证编码开给你盖公章的，对不对？你这公章不也是你们公司的吗？你这票据想打什么不是打什么吗？你这自己你什么系统啊，什么调出来什么数据，你自己想改成什么改什么吗？那不是这样说的，不是哪儿不是这样说的？这表就是明明白白你昨天交到我手里的，是不是？你看啊，我这里有开库系统的，这个是卖给你的是库存未使用，你看一下我这张照片，你看到吗？哎，兄弟，这不是有原膜的，是不是？这个原膜又没撕的，是吧？表的成色我们都拍了照的呀。你少给我的钱是少了21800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看一下我这个给你的照片，原始照片以及这个单号，就是我们自己加的这个编码，我们的库存里面都会有保存的，知道吧？这个表跟我这个单据上是对得到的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你这只拿回来的不是我的那一只，你听懂我意思吗？那，哎，行，那算我倒霉行吗？算我倒霉。哎，我这什么都好好的，你这说你这都有备案怎么着？那我怎么着也洗不清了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去，你们这网红店真是，我不退了，行了吧？不退了。别，兄弟，你知道这个话要说清楚啊。第一，我给你的不是这一只，你不能说这个网红店怎么样。第一，我不是网红，好吧？我是实打实的开门做生意的。那我们说实在话啊，这个东西你要说清楚了，你不要出门是说我这个网红店怎么样，是不是？你说我名声不好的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样子没人说你的名声，那我拿着东西就是这样的嘛，是不是？我花了钱，我想退，现在又退不了，那我走呗，行不行？那我走，我也不退了。那这个不能这样说啊，你这样的，你这个我们要讲道理啊。第一，票据在这里，你有，我有底单存根，东西在这里是吧？我给你的是没有划痕的，我给你的是全新未使用品给你的，你拿过来这只编码又对不上，你说有划痕，你怪到我这里来，你这个东西拿走了，出了这个门，你不是要诋毁我的名声？那不行，那这样的要报警，叫警察来，我们3方在场把这个事情说清楚，是不是？我要有理有据，你这样来了，你这样走了，到时候你到外面去说我，那我划不来，好吧，划不来。哎，别，陈哥，你听我说，是这样，我也是有苦衷。你这样，你把表给我，我给你说清楚，好吧？我跟你说清楚。那你有事就好好说嘛，兄弟，你说了我能理解，我会给你解释嘛，对不对？你这样一惊一乍干嘛呢？那哥，啥意思啊？他怎么跑了？欢迎你啊！这啥意思啊？我碰到一个人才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啊，他肯定是有一模一样的表，知道吧？就拿了他这个是他自己的二手的，昨天到我这里拿只全新的，我估计是想白嫖我，知道吧？想拿旧的换新的，估计是这样的。偷梁换柱，狸猫换太子啊？那怎么可能？小子，你36集看多了吗你？狸猫换太子，有这么回事？我估计是这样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下次你拍照啊、鉴定啊，这所有的东西留档要留清楚一点，知道吧？要不然真的还说不清楚。把工作做细一点啊。